你是模特吗？以前就是19岁的时候，做了快5年这样子。然后为什么会突然转去空姐？有半年就是骑摩托车出车祸，然后就腿就变很丑，然后后来就想说，就是看到就是有在征空服员，然后就想说，来报名一下，就上了，就想说，好啊，都没出过国，像乡巴佬就来飞一下，就飞到现在。你对这个工作的形容实在是很他这样应征可以过吗？我因为腿丑，然后没去过国，所以我想。你怎么会应征上来？飞一下。没有，当时有穿丝袜。所以那这样你当上空姐已经乐坏了，你就开始出国了。对啊，我那时候一开始是很开心，可是后来我就发现我就是身体都坏掉。那时候就是飞没有很久之后，我就是咳嗽，大概咳了超过半年，而且是疯狂大咳。我每次要送餐之前，我就在厨房咳个够，然后再出去。你实在是很不像空姐。